各位好，我是老郭。雪女是日本传说中的妖怪。关于雪女有着各种可怕的传说。有些人认为雪女是在暴风雪里面被冻死的人类，死后呢变成了妖怪，经常出现在暴风雪的夜晚，以容貌美丽、高挑女子的形象出现。传说中呢，雪女穿着一身白色的日本和服，脸孔皮肤非常的苍白，全身呢呈现透明状，几乎跟周围的雪景合而为一。走路的时候完全看不见她的脚，是以漂移的方式移动，就像是幽灵一样。雪女会专门引诱一些在风雪夜晚迷路的男性旅人，与他们亲密，接着呢再吸食他们的精气。隔天被害者被发现，脸色憔悴，形容枯槁，全身僵硬，死于雪地。听起来呢，是不是很像《聊斋志异》里的女鬼聂小倩？今天团长呢，就跟各位一起来解开关于雪女的传说。在日本，关于雪女的说法有很多不同的版本，其中一则是在大和时代武藏国的一个村落里，住着一对父子樵夫。一个寒冷的黄昏，两人呢从森林里砍柴回来，途中碰到暴风雪，只好呢到一间小木屋避雪。在睡觉的时候，突然呢门被一阵风雪吹开，一个身上沾满雪花的女子飞进了小屋里。这名女子呢身穿白色和服，雪白的肌肤，身材窈窕，一头黑色的长发，正是传说中的雪女。雪女对着熟睡中的老樵夫吹了一口气，老樵夫呢瞬间就冻死了。小樵夫呢突然惊醒，看到这种情形呢，马上央求雪女饶了他一命。雪女呢见小樵夫年轻俊秀，就跟他说，今天看到我的事，你不能跟任何人说，如果你说出来的话，我就会杀了你。说完呢，雪女就消失在暴风雪中。过了数年后，有一天呢，小樵夫门口来了一位容貌秀丽、孤苦无依，名叫雪的女子，请求呢她收留。小樵夫呢见这名女子身世可怜，于是呢就收留了她。没过多久，两人就结为夫妻。雪呢不但年轻漂亮，还聪明贤惠，夫妻两人呢过着恩爱的生活，没多久就生下了一名小孩。在一个大风雪的夜晚，小樵夫呢想起了当年父亲遇害的事，就跟雪说起了这件事。话才刚说完，就听见呢雪说着，没想到呢你还是说了。接着呢就变成了当年的雪女。雪女呢原本要杀了他，但一想到刚出生不久的孩子还需要照顾，就放过他了。就这样呢，雪女变成了暴风雪，消失不见。还有另一则传说，雪女呢会把自己一部分的妖力变成婴儿，将它抱在怀中。雪女会在暴风雪中央求过路的人替她抱住手中的婴儿。一旦呢过路的人抱住了这个婴儿，婴儿呢就会越变越重，黏住了行人，让他无法放手。行人呢动弹不得，直到呢被活活冻死。但若路人呢能承受住婴儿的重量，并将孩子呢交还给雪女的话，雪女呢会称赞这个人，并且呢送给他许多的宝物。雪女有着柔弱的一面，她会借着许多不同的理由来吸引她中意的男人。雪女呢会利用她的年纪与美貌来吸引他，然后成为他的妻子，并且呢让他不再过问他的身份。他们也会呢生下孩子，但是如果男子
敢虐待他们的孩子，雪女呢也会无情的离开。当雪女的丈夫发现她真实身份时，她便会融化不见。在日本民间流传着一句话：雪女出，早归家。这意味着雪女在日本妖怪文化中对于人们有着深远的影响力。雪女有时候被形容成冰冷、无情、可怕的妖怪，同时呢，也拥有女性柔弱、多情、美丽的面貌。在从前的日本社会，女性的地位低下，男人对于自己的妻子拥有完全的支配权，而女人呢，必须遵守礼教，不得逾矩，一旦有违伦理，则被千夫所指。男人就不一样了，纵情声色，恣意妄为，背叛妻子，违背承诺，也不会受到任何指责。在这种呢男女极度不平衡的社会体制下，牺牲的多数都是女人。女鬼的传说带给男人警惕、约束、坚贞于爱情，信守于承诺。如果呢喜欢团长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谢谢大家。